说起这对白钢直插，还是10年前天堂鸟送的呢。当年为了它，我试了他们的泰国鲜花香米，结果全家一吃就爱上，一吃就是10年。朋友都夸我会选，其实我知道是天堂鸟的米好，送了白钢直插，精美又耐用。天堂鸟新春双促销，现购买10公斤泰国鲜花香米或5公斤 Royal Basmati 得奖的健康好米，附送精美白钢直插，完全免费。天堂鸟。